动了一步了。孙楠，孙楠，你没事吧？孙楠，孙楠，顾凌星，陈思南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这是带着顾凌星来向我示威吗？没错，杨小姐，陈思南就是我的女朋友，以后我会堂堂正正把她娶回家，希望你以后不要再骚扰她，她早就把顾惜死那个负心汉抛之脑后了，对吧，宝贝？是啊，宝贝。你怎么保证她不会和惜死藕断丝连？杨小姐，思南现在有我这么优秀的顾氏继承人，还会把顾惜死放在眼里吗？如果你再敢骚扰他，我可能会让顾惜慈离开顾氏。不要，不要这样对惜慈，我保证不会再去找陈思南了。陈思南，你可真幸运，离开了惜慈就攀上顾凌星这样的高枝，你果真是个趋炎附势的女人。杨小姐，我不管你说我幸运也好，趋炎附势也罢，这些都不重要。但我希望你能够明白，这个世上不只有顾惜慈一个男人，更不要为了他而活，去伤害身边的其他人。你好好照顾自己和肚子里的孩子，我祝你健康幸福。再见。再见。思南，我很贪心，我不想你只是那个毫无血缘关系的姐姐。等我处理完家里的事，我会回来找你。你等我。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，真把我这当酒店了。难过是禁忌。周周，周，周周，叫得这么亲切，怎么是你啊？陈思南，你就这么讨厌见我？哎，喂，我来就是想问你一下，我们是不是没可能？我跟你说过很多次了，顾惜慈，从你背叛我那天开始，我们永远都不可能了。是啊，我也知道我们没可能了，毕竟
你已经有了昭昭吗？杨惠子把照片都给我看了，真没想到陈思南，你会和昭昭在一起。我跟谁在一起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他一个乳臭未干的臭小子跟你玩玩而已，怎么你当真了？你给我滚出去。要我走可以啊，告诉我那个集团的主人在哪里。你找他干嘛？陈思南，你这么聪明，不用我跟你解释吧？你今天不告诉我他在哪里，我是不会走的。所以昭昭被绑的事情跟你有关系啊？那天我家楼下派来的人也是你干的吧？怪不得那天你会来找我。我是不会告诉你他在哪儿的，顾惜慈，你死了这条心吧。陈思南，我劝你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告诉我顾林星到底在哪儿。我不会告诉你的，你放开我，你放开。你为什么带着他的项链？你们关系到哪一步了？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放开我。到哪一步了？思南，思南，你没事吧？思南，思南，我送你去医院。思南，对不起，如果不是我你也不会受伤。你之前不是也因为我受过一次伤吗？我们扯平了。再往下躺点。赵赵，我什么都没看见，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啊。顾先生来了。好，唐律师，我去通知昭昭吧。我去吧，我去吧。姓唐的你干什么呀？你就是个律师，你凭什么拦我啊？就凭唐叔是我妈遗产的专属律师。昭昭，昭昭，你这一阵跑哪儿去了？你要不想出国跟爸爸好好说，干嘛离家出走啊？离家出走？顾总是得了健忘症吗？遗产转让书的事忘了？什么遗产转让书？昭昭，你怎么跟你爸说话呢？你爸不管做了什么，那都是为了你好。他是你爸。难道不是你让人把我绑走逼我签的吗？是我爸就可以肆无忌惮地伤害我，伤害我身边的其他人吗？昭昭，你在说什么？你说的这一切我都不知道。不知道？或许你可以问问大伯，他都说过什么，做过什么。大哥，明磊，给我个解释。明磊，我明磊，爸，明磊，你怎么了？明磊啊，爸，明磊，顾先生，来人，来人呐，放手。